一个才艺换一个玩具，大家快来，大家快来！我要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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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换！不要挤，不要挤，排好队，一个一个来！我要，我要，我要，我要！阿里，你想换什么？我想换消防车。那你拿什么才艺来换？我就一个才艺嘛，看好了。我知道你可能以为我很拽，但是你想想看，等一下我们就会坐到那个房间，翘着二郎腿指东画西的。不拽他一拽，都对得起自己呢。我警告你啊，不要那么拽。拽犯法吗？你告诉我，有哪条法律规定人不能够拽的？这个才艺不错，够酷，这玩具你拿走了啊。好的，谢谢你小鹿，我会点你视频的。小梅，你想换什么玩具？我要这个泡泡机。你有什么才艺？太好了，有请潘周丹。潘周丹29岁。你这才艺不错啊，泡泡机给你了。谢谢你，我会看你视频的。罗安富，你要什么玩具？我要这个充气娃娃。又有什么才艺？我嘛，太好了。No no， 觉得你懂得是 Thank you。毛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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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觉得你懂得是 Thank you。CJR7。No no no， your boat， 觉得你懂得是 G。毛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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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错，你的才艺不错，这玩具你拿走了。谢谢小鹿，我会给你几个小爱心的。